江梅，你给我站住！大哥，你喊谁大哥呢？江梅，他是谁啊？大哥，我是……我没问你，我问他呢。大壮，你干嘛呢？这是我同事啊，虎子，不好意思啊，要不咱们改天再聊。你先回去吧。你真神经，干嘛呀？有事啊？我妹妹年前要出国留学，要50万。 你讲点道理好不好？你妹妹出国留学，凭什么我给她钱呀？凭什么？凭你是我老婆，凭你是我妹妹的嫂子，凭你是……大壮，你是不是真的病了？我们俩已经离婚都2年多了，我已经不是你的老婆了，我只是你的前妻而已，我凭什么拿几十万去给你妹妹留学啊？好好好。 虽然你是我的前妻，但是我妹妹一直把你当嫂子看待吧。她现在要出国，万事俱备，就只差你这个东风了。你作为嫂子，难道就不应该送她一份大礼吗？再说了，咱们好歹夫妻一场，一日夫妻百日恩。你要还有点良心啊，就不该拒绝我这个要求。大壮，我现在一点都不后悔当初和你离婚。 因为这对我来说就是及时止损，止损的不光是我的财产，还有我的人生。因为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不光在败我的财产，你还差点毁了我的人生啊！江妹啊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呢？我怎么说？你让我怎么说？当初跟你结婚是因为爱你，是因为喜欢你，虽然你给我耍心眼，但是我为你付出是应该的。可问题是。 你花钱没有节制，你自己不工作赚钱也就算了，你花钱还大手大脚，而且还老是跟你那些什么兄弟、朋友，还有八竿子打不上的亲戚花钱，还老是借钱给他们。亲戚朋友之间借借取取，这不很正常吗？你可拉倒吧！你借出去的那些钱，有几个还给我们的？这和送出去有什么区别？更过分的是，你那些兄弟朋友买车买房。 你让我给他们担保，你考虑过这样做的后果吗？什么后果？这都是现实中经常联系的朋友们。我是真看不上你所谓的那些酒肉朋友们，一天到晚游手好闲，就知道相互攀比。你自己把我当摇钱树，我可以理解。但是，你让我给所有跟你有关系的人做摇钱树，我真的做不到，我又不欠他们的。哎呀，老婆。 停！我再次提醒你，我不是你老婆，我只是你的前妻啊！当初我是因为爱你，跟你说了多少次不要乱花钱，可是你就是不听啊！我也是忍无可忍了，才选择和你离婚。好了好了，即便是这样，那我们之间也是朋友吧，就算是朋友之间，这个忙你也该帮吧，大壮。 你不要再胡乱给我贴什么标签了，做人要讲廉耻和道理啊，否则啊，真的会让人一辈子看不起的。大壮，当初咱俩离婚的时候，我把大部分财产都给了你了，现在我真的没有能力和义务再帮你了，还说什么做朋友啊？到此为止了，你好自为之，否则你以后还是找不到属于你自己的幸福。